向晚间节目，真诚面对听众，完整财经资讯尽在财经天地。听众朋友，欢迎您准时收听矽谷华人电台的财经天地，我是周乐。今天是2014年的2月25号，是星期二。今天美国的股市情况如下，收盘的时候道琼斯的指数收于 16179.66， 下跌了 27.48， 标普500下跌 2.49， 收市在 1845.12， NASDAQ 下跌 5.38， 收盘在 4287.59。在今天的盘中，强势的板块是互联网的 FDN、 基本物资的 IYM、 零售商的 XRT、 奢侈品的 XLY、 生物科技 IBB 以及制药的 PPH。 今天弱势的板块是金矿 GDX、 钢铁 SLX、 太阳能 TAN 以及半导体的 SOXX。在今天个股的表现，特别的是 Tesla 汽车公司 Morgan Stanley 调高了它的目标价格，从152块到320块。 Tesla 今天收盘上涨 14% 到248美元， Home Depot 上升 4%， 新浪第四季的盈余猛增了 43%， 微博广告销售增加一倍以上，但新浪的股票今天下跌 9.33%。 在今天上半场邀请到的嘉宾是王光夏 Portfolio Manager Richard 王，来到我们的节目当中。 Richard， 现在是属于在一个上涨的市场里面，在这种市场里面，你觉得来归根究底哈，来讲一讲，因为现在有很多也是坏消息啊，好像市场下跌了两个礼拜，然后又收复失地，然后继续往上攀升，有几个指数都再度创了新的 record， 是怎么回事？是的，最近的市场呢，从这个二月五号开始又开始向上涨，当然这之前呢是有一些迹象的，比如说在二月五号的时候呢，这个有一个报告就是说，这个从这个股票基金呢有18个 billion 的钱呢流出来，那有10个 billion 流向了邦放。那么通常这种情况发生的时候呢，就意味着 market 可能已经到了一个底点，他们叫做 capitulation。 那么这个就是因为去年全年呢，因为股票很好，所以大概有170亿的这个170个 billion 的这个资金啊涌向这个股票基金。在二月五号结束的那个礼拜呢，有18亿的这个有18个 billion 的资金呢从这个 equity fund 流向邦放，所以那么这个18个 billion 呢，在从98年以来，这是一个最大的一周流出的这个金额，所以他们认为呢，这就是一月底开始的这个 correction， 可能在二月初呢，就差不多是到了一个短暂结束的时候，那么就会开始的上扬。那么这只是从资金面的情况呢做的一个比较粗略的一个判断了啊。那么后来事实也符合他们所说的，就是所预测的这个结果。那但是就是说目前这个市场的情况呢，我们是觉得有一点 Goldilocks 的现象，也就是说在利率即将要上扬，但是还没有真正涨到很高，那么经济已经有一点些微的复苏啊，大家已经可以看到从2008-2009年以来的这个整体的这个经济呢有了复苏的迹象，有了这个很好的一个开端，所以大家又比较乐观的愿意去把钱投到股票市场里面去。我想这是一个目前的市场一个很普遍的一个气氛。 OK， 这个气氛好，那我们再仔细的来讨论一下，既然现在已经到了二月底了，然后这个 QE 的 tapering 已经成为一个事实了， Janet Yellen 也已经上任了，并且华尔街接受度对于他来讲呢也算是受欢迎，然后美国的国债的上限的问题也已经被 push 到以后再来讨论，那么当然也有一些不稳定性，这些不稳定的情势呢，当然最重要发生在美国本土的就是气候。在过去啊，美国的气候被埋在冰天雪地之中呢，不过就是38%左右，今年是超过了60%，并且时间之长也是有史以来最多的一年，好像受到气候影响了，商业的行为还有这些工业的制造等等都是受到非常大的坏的影响。那么还有其他哪一些因素可能会影响到未来市场的走向呢？是的，
今年的这个第一季的这个气候是比较极端的，那尤其是东部跟南部，那么我想他们会直接会影响到了，当然就是像天然气的价格了，一些粮食的价格也许也会受到波及，还有就是这个新屋的开工率跟这个新车的销售，它都严格的被这个天气所影响。那么据我所知，这个航空公司的班次的取消呢，也达到了一个史无前例的高峰哈。那么这个会不会直接影响到航空公司的盈余，这也是值得我们大家去关注的。嗯啊，那么除此之外呢，我觉得目前我们真正需要关心的呢，是未来这个股市的这个走向究竟会被哪一些的国内的因素、国外的因素来影响哈。那我个人认为呢，目前最值得关注的当然还是各大公司的这个企业的盈余呢，是不是会继续的成长哈，这是第一点。那么第二点就是 tapering 的这个 pace 呢，是不是正如耶伦所说的，他还是会根据这个经济的实际发展来 measure 这个 tapering 的这个 pace 跟它的这个幅度啊。那么这个也是目前会直接影响到，也就是在可预见的这个短期的未来会直接影响到市场走势的一个我们需要关注的这个焦点。那么第三个当然就是美元的币值的走向和能源价格。最近能源价格是有点上涨的，但是中长期来看的话，能源价格应该是慢慢会下跌的。那么美金币值的走向呢，我个人比较认为美金币值走向会比较持稳的慢慢向上。那么因为如果美国的这个 tapering 的 pace 继续下去的话，我相信美金的走强呢仍然是可以预期的。也就是说在美元强势的带动下呢，股应该还是有比较多的资金来源来支撑在目前这个市场的局面啊。那么第四个就是大家目前一直很关心的，就是中国是不是会发生硬着陆的问题哈，也就是会不会产生这个房地产泡沫啊，甚至产生这个许多理财产品影子银行会不会造成一些、这个、影响的栋梁的基础哈，一些社会的这个造成社会动荡的一些因素。中国会不会硬着陆？从2012年下半年就开始在闹，2013年也在恐慌中过去了，现在2014年再度谈起了。那前面几个问题呢，至于企业它的大企业的它的业绩会不会持续的增长，这个我想如果说直接受到气候的影响是有可能的。这个现在美国的 unemployment 呢已经跌到快要接近 6.5， 也就是联储局当初所说的如果达到了 6.5% unemployment， 那他们就要把这个短期的利息要增加了。对，但是我是有看到一篇报道是说杰内斯认为这个目前的这个实际的这个失业率呢是比他们想象中的还要高很多的。对，也就是说他自己也认为呢，他觉得这个 QE 的效果究竟只是在帮助这些 risky asset 上涨，也就是只是直接帮助股票的上涨，那么对于整个经济的这个改善和这个提供增加就业机会这方面呢，可能他觉得他自己也有一点就是有一点模糊，不知道这个 QE 是不是真的能达到这样的效果啊。所以我们认为是在这样的一个他的这个态度上呢，对于整体未来 tapering 的这个 pace 跟这个决策呢，是大家比较需要关注的哈。但是我认为如果失业率不能够很稳定的去下降，也就是说新增的工作机会不是非常多的话呢，我相信呢耶伦还是倾向于维持一个比较低的利率，让经济有比较多的时间去做一个比较solid的成长，这是我的看法。所以我觉得长期债券在某些地方呢，你还是可以值得去拥有的。OK， 那么我们再来继续研究一下中国的情况好不好？好，中国呢有一派的说法呢，我在我的节目中另外有个做房地产的嘉宾，他的论述他是从中国来的，他说中国呢只要是经济不好，房地产的价格就会高。反方向的话呢，就是如果经济，他的意思就是说这个房地产的市场不管怎么样打压，政府有什么政策出来，但是真正在做买卖，主要的是买家，他都愿意配合卖家来share 这些 difference。
我想这个在某些地方来讲有这个可能，我其实并不认为像在上海、北京跟广州、深圳一带的房价，我觉得还是有它一定的支撑的，因为他们的刚性需求还是蛮强的。因为你知道在中国的人呢除了少数人他有机会到海外的话，他们大部分的人都有一个愿望，就是说他这一生如果真的能够在财务上能成功的话，他都希望能够在上海或北京能够买一栋房子啊，这是大部分的中国人的一个愿望。所以我相信在这个前提下的话呢，这两个地区跟这个广州、深圳那边我相信还是有一定的房价支撑。就好像我们国在2008-2009年的房地产的这个泡沫的时候呢，其实旧金山湾区的房价虽然有跌，但也是大概只跌了25%左右，并没有再往下跌。所以我相信对于一些一线城市可能它的 impact 不是这么的大哈，但是对于三四线城市可能会造成的冲击呢，会不会波及到这个理财产品啊，那么影响到金融机构的这个稳定，那么这是我们可能要继续观察的一个部分。是的，所以这个就是2014年至少是上半年我们所要注意的一些事情。是，好，那么在最近呢突然呢就是非常突然的让投资者呢就觉悟到，哇， Facebook 它的野心还是勃勃，它当初的 IPO 的价格的 raise 的这个钱还远远不及于它在最近买了 WhatsApp 的190亿。那您觉得在这个背后呢，尤其是在昨天，也就是在周一的时候 Facebook 出来要讲话，那么在之前大家都在想说，哇，那会不会造成如果投资人不满意这个 transaction 的话，会不会造成 Facebook 的下跌？看看昨天在收盘的时候继续 Facebook 又上涨了 3.2%， 那表示大家还觉得他这个 move 是对的。那这个收购的情况是代表着何种意义？我觉得 Facebook 收购这个 WhatsApp 这家公司呢，从策略上而言呢，应该是有它的优势的。但是呢，究竟它所付的价格是否合理，我想这个可能就是一个比较见仁见智的问题。我个人认为 Facebook 的股价呢，长期来讲还是会继续成长，但是目前我是觉得有点偏高。我想投资人如果想买的话呢，应该还可以再等一等，我想它应该还会有一个下跌的这个机会的。OK， 是的，所以任何的股票呢，不管是好股票或者是超好的股票，挑对了股票也要挑选一个时机再入市。自从 Richard 在上一次来接受我们电台的访谈以后，有提出几只股票，那么这几只股票呢，在我的观察之下，那当然说市场也是天公作美，这个也是趋势蛮好的，但是挑出来这几只股票的上涨呢，也都非常的漂亮。今天呢，我们尽量不对个股来做任何的推荐，但是分析还是必须要有的。我们在上半场进行到这个地方，我们暂时先进一段广告，之后呢我们不得不来讨论一下，就是市场在高位，我们不认为市场是永远上涨的，投资人如何在高位的时候控制并且掌控您的风险处理，这个是更重要的事情。我们现在休息一下，马上就回来。 Richard 他的联络电话是408-646-8034 408-646-8034，马上回来。湾区著名股票策略家黄建雄老师将于3月8号、3月9号两天开课，教授股票及期权操作技术。第一天课程包括图表分析、选股技巧、避险对冲；第二天课程为期权的操作及运用，如何在升市及跌市中获利。黄老师将传授20多年市场操作经验，令初学者大开眼界，资深者更上层楼。投资者可选择上课一天或两天都报名。2月21号周五之前报名并付费，另有优惠。询问及报名电话650-968-2000分机103，或上网报名 svcmedia.net 最新看板，或 email 至 svcmediausa@gmail.com。Frank 刘，加州第一，全美第一，28年房地产专家，经验丰富，业务范围包括住宅、商业地产、投资房、写字楼、购物中心、酒庄。国内及境外投资人士需要咨询，请致电 Frank 刘408-313-2688，预约1:1面谈，或电邮至 frank.刘88@yahoo.com。
嗨 ，James， 你搬新家了？听说房子抢得很呐、啊，你是怎么买到的？这都是 Villa 和他的团队帮的忙。Villa 先帮我做了 pre-approval， 他们是 direct lender， 可以自己放款。我的 offer 没有 loan contingency， seller 很放心。我 offer 价并不是最高的，但还是拿到了，我们全家高兴得很呢。这么好的服务啊，他们收了多少钱呢？没有任何费用，我用他的服务已经十几年了，从 loan pre-approval 直到最后 close， Villa 是最好的。我也介绍很多朋友给他，他们也都非常满意。要买到好的房子，你必须找到像 Villa 这样专业、诚信、经验丰富的人才行。快快快，快把 Villa 的电话给我。Villa 的电话是408-307-5056，408-307-5056。3月16号上午9点到12点，由地质学博士、石油税法律师、油田征地师、油田开发专家联合主讲《美国石油业现状及投资机会》讲座，报名专线510-498-8829 498-8829。矽谷华人电台各项节目除了在 svcmedia.net 网站重复收听以外，我们的节目也放在 Facebook、YouTube 以及新浪微博中。您只要搜寻 SVC Media 或是矽谷华人传播公司，就可以找到我们的精彩节目内容，让您随时随地都可以享受 SVC。佳音理财，理财佳音，省税策略，终身收入，生前利益，人寿保险，医疗保险，长期护理，投资型年金，最低保证利率7%，请致电408-839-8596，839-8596，www.golili.com。投资最大的敌人就是担心和贪欲，地产投资让你免去担心，避免贪欲造成的伤害，睡觉就赚钱。想知道哪些投资回报最高的地区，如何利用 IRA 退休金账户投资土地，请来参加 ACE Capital Group Nina Chen 团队本周末举行的免费土地投资讲座，3月1号星期六下午1:30到3:30 New Peters Crown Plaza Hotel， 有茶点有抽奖，请速报名，电话510-396-8087 396-8087。 ACE 免费投资讲座，让您有土有金有未来，万勿错过。听众朋友，欢迎回来，再度介绍今天的嘉宾王光夏 Richard 王。 Richard 你好。莉莉你好，各位收音机旁的听众朋友们大家好。哇，市场在三大指数来讲现在都处于高位，在高位的时候有经验的投资人呢就是两种选择，当然他不会卖的太多，他可能是用 option 的方法来锁住他的利益，那另外一种人呢就是说我现在要卖，但是要挑什么股票卖，卖了以后又要买什么东西，并且在这个既有的几种资产里面，比如说是像股票是一种，那当然如果要 protect 他的 downside 的话，就有把他钱移出来，又能够参与市场，又能够规避到下跌的这个风险，那是最好的方法了。我们现在就要用比较 specific 的一些方法，就是 method 来听听看 Richard 的高见了。通常呢比较常用的几个方法，就是说首先你要先 assess 一下你自己的财务情况，那么这是从根本上呢把你的财务呢做一个 assessment， 然后呢你就可以了解得到你目前的投资的这个 portfolio 里面你大概可以承受一个多大的风险，还要参照一下就是你的 cost 是多少。那么到目前为止，比如说你是08-09年开始投资的，那么如果你一直没有卖的话呢，如果说像你的 401k 到现在的话，你是需要去做一个 rebalance， 也就是说如果你的 equity 的部分呢已经超过了你应该拥有的风险的话呢，你就应该做一个适度的调整。怎么调呢？你需要找一个 financial advisor 去帮你仔细的算一下，因为每一个人的年龄都有一定 holding 的比率，每一个人呢他个人主观可以承受的风险也未必是一样的，所以你这个需要一个仔细的计算。那么计算之后呢，你就可以考虑去用一些什么样的产品或工具去 lock in 你的 profit， 或者是去让它的整体风险能够 match 你的实际可以承受的风险范围啊，这是在市场高位的时候你必须要去关注的一件事。否则的话，举个例来讲，如果一旦出现
很重大的事变的时候，市场有极度的下跌，嗯，那么你可能会失去你目前已经有的 paper gain，嗯，那也就是蛮可惜的哦。是，这不但可惜，心里面那个懊恼哈，是就不是用后悔两个字可以形容的。是，嗯，是，那有几种标的物我们可以在高位的时候把它撤出来放到的地方呢？当然，如果说你觉得你的 equity 太多了，你当然可以把它 liquidate 掉之后呢，把它分散到 fixed income 或者是life target fund 或者是这个 variable annuity， 这三个是比较好的一个产品，你可以考虑的。嗯，因为这些，嗯，这三个产品的特性又为何？当然 fixed income 的话，主要强调的是本金的安全性，但是它可以提供一个非常相对来说比较高而且比较稳定的收入啊。所以如果你是靠近退休年龄的话呢，这是一个蛮好的选择。嗯。如果是 life target fund 的话呢， life target fund， 对， life target fund 呢，通常就是你比如说还有十到十五年你才退休的话，那么你不想在未来这十到十五年会因为市场的过度的这个波动影响到你退休的这个计划啊，影响到你退休的时间，你可以把一些比如说你在公司里面有很多这个个股啊，那么这个股已经涨到非常高了啊，假定说以 SanDisk 来讲的话，那可以卖掉一些 SanDisk， 然后把它换成 Life Target Fund 去分散你的风险。这个 Fund 是什么东西？它这个是一个，它这个是根据你的年龄来决定你退休的那一年是哪一年，然后你可以买那一年的 Fund。 也就是说假定你现在是45岁，你是15年后退休的话，那么你可以买的是叫做2030年的放，他给放。那么也就是说，他给放是一个公债，是一个股票，它是一个定存，它是一个 mutual fund。嗯嗯。那么里头是根据你要退休的那一年来逐步的调整你里面的 holding 的这个比率。嗯嗯，也就是说，你越靠近退休的时候呢，它的 equity 的部分就会越来越少。嗯。然后这个 fixed income 的部分会越来越多，因为你快要退休了嘛，所以你必须减少你在这个 equity fund 里面的 exposure， 那么可以降低你整体投资 portfolio 的这个风险。嗯，不会因为这里面的这个资产的这个跌下去太多而影响到你退休之后的这个收入。I see，所以这是一个很好的工具，大家可以运用的。好，但是当我们在这个里面只是讲调整投资的组合，而没有牵涉到任何税的 issue， 所以关于税的话，大家要来 consult 自己的 CPA 了。对，就是你要 consult 一下你的 tax accountant。好，那另外刚才 Richard 也提到了 VA， 就是 variable annuity。是的，这个又在市场高位的时候 play 了怎么样的一个角色呢？我们可以拿最近这五年，就是2008-2009年那个时候情况来做一个说明。比如说很多投资人在2007年的时候，当市场在14000点高位的时候呢，他这个 portfolio 一个 portfolio 40万来讲呢，他可以在半年内，就是在2008-2009年那个下跌的半年内，就可以跌到只有23万，也就是说你有17万会突然不见了。啊，这还是一个比较 balanced portfolio 都 suffer 到这样高的一个downside 的这种 risk。所以你如果是在07年的时候你很果敢的把你的这个 portfolio 变成了这个 variable annuity 的话呢，那么你就不会失去这个资产，也就是说你完全可以准时的在3-5年后退休啊，不需要等到 market 涨回来你才去退休。而且你如果 own 的是 variable annuity 的话呢，你基本上你的 profit 就 lock in 在2007年的高位上啊。所以细节呢你可以打电话跟我约一个时间，我可以把这个细节告诉你，但是这是一个对于快要退休的人来讲，如何在市场的高位中同时能够 lock in 你自己的 profit， 而且可以 keep 你未来成长潜力的一个很好的产品。嗯，当然任何一个标的物呢，它都有它的特性，比如说 fixed income 或者是 life target fund 或者是 variable annuity 都有一些 suitability 的一些 issue， 那么就要请教专家来知道这哪一种的产品是比较适合自己对于未来的退休生活的一个规划，看看有没有一些其他的用途还是需要用到这笔钱的。是的，就是它还是有它的这个适应性，就是说每一个人还是要根据你的客观的财务条件来选择比较适合你的工具跟产品。
我们现在来讨论一下这个 sector 的问题。比如说第一个我们要讲到的就是黄金，黄金在2014年的年初的114块钱现在已经涨到了128块，那这个涨幅呢是已经达到了 12.2%。 如果说在短短的两个月之内回到 12.2%， 您觉得黄金在今年还有 upside potential 吗？当然它有可能继续还会上涨一点，但是我觉得黄金的涨幅可能已经不会像过去五年那么的强劲。它有一个最根本的原因，就是美金在开始美国联储会在开始 QE 之后呢，这个黄金的重要性已经因为基本经济情况的改善跟这个美国利率的上扬呢，而失去了继续上升的这个需要性，也就是说它的 demand 已经不是那么高了。嗯啊，因为过去几年买黄金买最多的其实是美国政府，因为美国政府在 QE 的时候他必须要买足够的黄金，他才可以印足够的钞票。那现在呢，因为美国已经开始改善他的政府预算的这个赤字，他的这个国际贸易的赤字也在改善，所以我们觉得美金在未来五年会升值的空间非常的大。相对来讲，因为黄金是用美金来计价的，所以黄金的涨幅呢就会受到了很大的这个抑制，也就是说它的 demand 已经没有那么的强。嗯，所以我个人是比较不看好黄金在中长期以后的发展。当然最近如果有一些重大事变发生的话，那么我相信黄金可能还是会被短期的追捧，但是我觉得中长期还是要小心，因为我不认为中长期它有太多的上涨的空间。在去年涨得比较漂亮的其中一个 sector 就是Nasdaq 里面的 biotech， 它的代号是 IBB。 那么在今年呢，只有短短两个月的时间呢，它又已经上涨了 24%， 这样子的涨幅您怎么看今年IBB 继续走下去的前景？Biotech 其实严格说起来也算是高科技了啊，只是说它是归类在生化这个部分，那么跟制药呢比较有直接的关系。美国在这方面的发展还是比较领先世界的，当然欧洲有一些药厂它是蛮杰出的。我个人还是蛮看好这个 sector， 我觉得它在未来几年呢还是会有很高的上涨的空间。那么我想这方面也可能要归因于这个 FDA 对于某些这个标准的这个放宽跟解释啊，它都有一些每年都有一些不同政策上的改变。我觉得最近几年 FDA 对于新药的核准呢，在这就是核准的比率比较高一点啊，那所以可能对于生化股呢有这个推波上涨的一个助力。不过我觉得这方面的股票因为涉及的专业知识比较多，投资人还是要非常小心，通常他们的风险呢比其他的 sector 要大很多，我觉得还是要非常谨慎的去选股。是，接着一个就是在 solar 方面，就是替代能源里面的一个 ETF 呢，它的代号是 TAN，TAN 也从今年2014年的1月的34块涨到了今天的44块，上涨的幅度也高达 29%。 你看看大家都在说马年要小心，可是我们刚才提出来的这不管是个股也好 sector 也好，当然我们今天是挑 A 评级的 sector 来讨论。 TAN 也就是在替代能源方面今年还是持续看好吗？这个我觉得现在是处于一个比较不确定的情况，因为替代能源这方面呢跟每一个国家它的贴补啊，它的这个政策的改变呢关系都蛮大的。那尤其是目前能源价格的走势呢还不是非常的确定，虽然我们认为中长期来讲呢能源价格应该是走跌的哈，但是呢可能还有一段比较不确定的时期存在吧。那么再加上过去一阵呢替代能源的股票也跌得比较多，所以我觉得它现在只是一个 rebound， 也就是说中长期呢我认为这方面的股票还是尽量的避免。我个人是比较觉得他们的上涨空间在中长期来讲还是比较有限的。好，我们时间也有限，今天访问的 Portfolio Manager Richard Wang 的这一段访谈到此结束。如果大家想要跟 Richard Wang 见个面来讨论一下您的 Portfolio 的话，请致电 Richard Wang 408-646-8034 408-646-8034。 非常感谢你 Richard。 谢谢莉莉，谢谢收音机旁的听众朋友们，我们下次空中再见。亲爱的听众朋友，上半场节目结束休息一下，来访问天天电话卡专卖店的负责人 Vicky， 马上回来。
澳深美股，美股第一免费电邮提醒，专属美股小盘股投资，100%免费。加值股自提醒后上涨125%，娱乐概念股自提醒后上涨400%。提醒股少而精，网站注册 www.alshenstock.com。提醒精准到秒，编辑短信 stock 到37284，免费热线电话1800-958-8561。买卖房产是大多数人一生最大的投资决定，找一个不仅了解房产市场也熟知金融投资市场的顾问来帮助您把握市场动态，做一个最佳房产投资决策，才是个明智的选择。 Sophie Shen 是极少数拥有注册金融分析师资质的房产经纪，精通房地产贷款和金融行业各种类别及情况，集信心、经验、诚信、耐心于一身。请与 Sophie Shen 联络，电话408-799-2558，或查阅 Sophie的 Silicon Valley Housing Post.com， 只因为 You deserve the best。老赵川菜馆贺新岁迎马年，新年菜式推出新疆大盘鸡、麻辣香肠、野山笋烧肉、小板牛肉丝、麻辣羊肉香锅。广受老饕欢迎的菜式有江湖水煮鱼、毛血旺、飘香排骨以及独有的清炒莴苣笋。欢迎阖家前来品尝。老赵川菜馆位于400号 Murphy Boulevard 山景城，电话650-262-9728，650-262-9728。您想找最让您放心的贷款公司吗？ Nova Financial 就是您的最佳选择。 Nova Financial 曾庆安会为您找到最适合您的贷款需要。曾庆安 Stanley 曾诚恳亲切，体贴顾客心理，不给予任何压力，让您轻松贷款成功。 Nova Financial 电话408-777-8900，408-777-8900。房屋市场太微妙，一会儿多的卖不掉，一会儿生怕抢不到。本公司买屋卖屋及贷款，为您量体裁衣，把准时机，买得低，卖得高，贷款做得快又好，省钱省心梦香。精算子买屋卖屋及贷款，一步到位，买卖趁机，贷款开心，真可谓贷款做得好，全凭数学脑。买屋卖屋妙，精算子出奇招。惠敏博士毕业于清华 Duke Stanford， 电脑神算过目不忘，享誉加州。510-353-0855或 jindalong.com 查询。Helen Ho 是一位全方位的理财顾问，在他十多年的职场中，尽心尽力地为个人、公司及团体做财务规划。Helen Ho 是资深 broker， 代理上百种产品，为特别的您制定适合您的理财大计，请致电 Helen Ho 650-678-0718洽谈详情。投资石油开采可获全家绿卡，20年经验移民律师和项目团队举办投资移民讲座，3月16号下午2点到5点，贵宾专线1-877-988-6688，877-988-6688。听众朋友，欢迎回来，现在到了天天电话卡的时间，让我们来欢迎负责人 Vicky。 Vicky 你好。周乐小姐你好，各位听众大家晚安，大家好。现在在 smartphone 上面可以真的是一个这么小但是智能又如此完全的一个电脑就在自己的手上，对，几乎大家可以想象到的关于生活方便方面呢，它都有一个 app。 听说在smartphone 上面也有一个 app 可以 download 下来，也可以直接省掉一些繁杂的步骤就可以打国际的电话。有，其实这个功能呢，我在很多年前就跟两家大公司商量过，有一家公司是中华电信，他们做事情非常谨慎，现在还没有完全的结果出来，可是大概已经在试验阶段快出来。那另外一家公司已经有完全的计划出来，所以说你可以去 Apple Store download 一个 app 是免费的，嗯，然后呢在我这边做个登记之后，你就可以直接拨打国外，既，就不需要打 local access 也不要打 pin number。 如果说在 Apple 的 app download 下来，它会给自己有很多 phone number 的选择，所以你如果是姑妈在上海，奶奶在北京，然后兄弟姐妹是在台湾，或者是有亲戚朋友在香港，通通都可以有 multiple 的 access 可以直接拨打长途。
不是这样，他还是我也希望有这个功能，就是你所谓的建立电话簿嘛，修卡。嗯，那这个功能是要跟公司在商量，但是你就可以省略掉说你不用打一个 local access， 也不需要打个 pin number， 你就可以打0111，比如说你要打中国可以01186，然后那个号码比如说13567777，或是你要打台湾011886，比如说2是台北就是什么28888那种这样子的情形。 嗯，你就可以完全不需要再拨打任何其他一个，像每次我们使用电话卡最起码你一定要先拨一个 local access， 怕把这个 local access 这个步骤给彻底省略掉。哦 ,OK,OK。也不用再拨 pin number。啊，这个是从手机打出去。手机可以直接打出去，但是跟你的手机本身的计划是没有关联的。嗯，你只是利用那个 app， 比如说你在，因为通常的 smartphone 都一定会有 data 嘛。嗯，比如说你在有 wifi 的地方，或是你在用你的 data 的时候，你就可以从你当过那个 app 之后，然后就可以直接拨出去就可以了。再直接拨出去自己要想打的电话号码。对。省略了那个 access 的部分。而且价钱非常便宜。哦，大概有多便宜？大概差不多估计15块有1000分钟。嗯 ,OK, 非常这是一个方便之处。对，而且它没有期限啊。但是接到电话的那对方不必一定是手机，它也可以是座机。啊，随便随便。啊，随便。你说中华电信它现在已经是在试验阶段，对，还没有正式推出，但是另外一家电话公司已经正式推出了。已经正式推出，我们最后的结果是在上个月就有结果出来，就试验，完全已经试验了半年，很不错。哦，在一月底就已经试验成功。对。诶，另外一个消息，我们倒并不是替中华电信在打广告，不过在全世界评选500家最强最优质的公司，在台湾方面只有一家公司入榜，就是中华电信。哇，很 surprise， 台湾有这么多大的公司都没有入榜吗？呀，没有。像国泰啊，国泰有那么多集团都没有入榜。对啊，汽车啦等等都没有。人寿啊，这些都没有。都没有。我不知道他们评估的考量是什么，但是一定是third party 很中庸很中立的一种公司。这个消息是在大概两个礼拜以前公布的。所以我基本上我跟中华电信的人员私底下接触蛮多，都是因为为了产品的事情。我发现他们真的比别的公司专业很多。嗯，但是他们推出一个产品的时候，他们会非常仔细，他们要到试验到完全100%他认为没有错误的时候，他们才会 release。嗯，Okay, 所以对，所以非常厉害。那所以有的，如果说您刚才说15分钟打几千分钟这种。15块打1000分钟。15块钱打1000分钟的这种 package。那如果有的人并不是在每一个月都可以打得完一定的数目的分钟。哦，这个1000分钟不是每一个月，就是说你参加我们就让你打。没有期限。哦，非常好非常好。那我们就可以直接打电话到天天电话卡来询问，或者是来订这一种的服务。对。天天电话卡是在 Cupertino 的永和超市内。电话号码是 408-253-6682, 408-253-6682。嗯，对，没有错。我们的联络方式就是请用电话跟我们联络。如果方便的话，我更欢迎各位听众可以亲自来一下店里，因为很多问题的话，在电话里面问的没有办法那么详细的回答。嗯，来店里当面的话会更仔细。为什么每一次Vicky 上来哈，讲到了一些电话卡，这么多消费者对于同一个问题，他们问的角度还有他们的了解哈，都会继续有很多问题。这个到底是出在哪里，这个毛病？其实这没有任何毛病，只是大家把事情有时候想得太复杂化。我没有把事情简单化，因为比如说我们会帮客人，如果你还是用电话卡，我们的电话卡都是很进步，都会帮你设定，就是说不用拨 pin number， 就是把你的电话号码跟那个pin link 在一起，所以你只要打 local access。 可是很多人说我不要 link 在一起，我如果 link 在一起，我用别的电话打就打不出去。其实没有那么复杂，如果你 link 在一起，比如说你给我三个号码，比如说你的三个号码是8888999666，在那三个号码你打的时候不需要打 pin， 但是你在那三个以外的电话号码要打出去的时候，你就 enter pin 就好了，是完全不起冲突。可是很多客人都会自动有一个错误观念，哦，我一旦 link 我的号码，我这张电话卡就好像只能在那个三个号码上用，
其实绝对不会设计一个这么笨的产品，因为现在是个很进步的社会，他如果设计那么笨的产品就没有消费者会使用，等于是把他自己的 profit 绑死了。对，所以绝对不会有这种情形，所以各位消费者不需要再担心同样的问题。另外一个问题也是时常发生的问题，就是说很多消费者会说 OK， 那我设定这个免拨密码，我设定之后呢，为什么我打出去呢，时常会发现我打出去那个电话是接不通的。因为我发现很多客人最近都把家里的 local access company service 给停掉了。比如说他不再是用 AT&T、哦、他也许用不再用 Comcast， 他也许是用什么 MagicJack、哦、OK， MagicJack 这种东西因为它是 voice over IP， 所以当你打电话出去的时候，你第一个 enter number 它会过了以后，它是经过 internet， 因为它你一定要跟 MagicJack 买一个 box， 那个 box 上面就会 register 一个IP 的 ID， 所以当你要经过 internet 的时候，那个 internet 会先 read 你这个 IP ID 有没有 register、如果你 register， 它就让你从 internet 上面你就可以上 internet， 所以当你要再打后面所有电话号码都是在 internet 上打出去。 I see。 所以当你打123456 它出去的不是123456、因为它不是走光纤，它出去有可能是43215、完全乱掉。所以很多客人在使用 MagicJack 的时候，后来我想到一个很好的方法，如果客人你们是用这样的 Voice over IP 的产品，我们店里还是有产品可以卖给你，就是说你可以买中华电信的易通卡，我们可以帮你设定你的电话号码跟那个 PIN number link 在一起，你不需要 enter PIN， 另外再帮你设定电话簿，所以你只要打两个号码就可以 direct dial、所以就不会发生这样的错误情形、所以因为现在社会不断的进步、然后家里尤其是家里很多年轻人有时候换了帮父母亲换了电话公司 service 都不跟父母亲讲的、但也不能说是年轻人的错，因为毕竟这个是一个高科技的时代，大家都想享受科技对人类所带来的节省跟方便，这是我可以理解的。但是一定要跟父母亲讲，因为像他们在使用电话卡完全不能用的时候，他们那个火气是第一个，他们以为是电话卡错，可是跟电话卡完全没有关联。第二个，因为你没有事先跟父母亲告知说你已经换了，所以你可以事实上你跟他讲说、如果你换了，比如说家里是用的这一类 Voice over IP， 就是 MagicJack 这一类东西的时候，你来我们店里买电话卡，我们有这样的产品还是可以给你父母亲用，就事先告知父母亲，所以父母亲可以省掉很多精力跟时间，不用再生气。这种改家里面的phone service 的公司，那可能我想象得到的是这些孩子还住在父母家哈。有的不是，有的就是说，因为那他怎么这么主动会来改？因为OK， 我举个最简单例子好了，就讲我妈妈好了。我哥哥就把我妈妈换了一个电话公司的 service， 然后我妈怎么打都打不通，她火了。我妈妈是一个非常她年轻的时候是做生意做很多年，她非常火，她就火了，自己打电话给电话公司申请一个自己的电话因为她不想再用那些什么 voice over IP， 因为她时常每次打电话打不出去，她就疯了，不方便、所以我在这边我没有恶意，但是我会呼吁有在收听的听众，如果家里面还有父母亲在，然后我希望你们不要省这一点点钱，因为一个月电话费也许30块或是40块，但是给父母亲带来很大的方便。父母亲养育我们一辈子，我们不需要给他们带来那么大的 torture。是，好，那就是在当自己火气起来的时候啊，也要看看上游下游的原因啦。对，有的时候不见得是他自己接受或他自己购买的这些 plan 是在欺骗自己。对，而是自己的下游，也许你的 carrier 换了。对，那别家的 carrier 不会认原来 carrier。你所做的签下的合约嘛，这个是理所当然的。而且我发现现在很多商业公司都在偷吃布。什么叫在偷吃布？对对，偷，那是有个闽南语，我不太会讲什么偷夹包，是不是就是说都为了会有一些 trick。Even 连 Comcast 有时候，也许你参加个 Comcast whole package， 比如说什么 unlimited minutes、unlimited internet， 然后什么还有 cable 那些，他有时候甚至会把你的 voice 换成 voice。
voice over IP， 你要问清楚。哦、OK， 对，所以最好是要走 internet 的，不要是走 voice over IP。不不，最好不要 internet 跟 voice IP 是一样的，所以最好不要走 internet， 还是希望各位用光纤。光纤 fiber。Fiber、嗯、啊，因为光纤它毕竟是最清楚、嗯，而且家里有老人跟小孩的时候、嗯，绝对不要用这一类的 Voice over IP 的东西，因为真的有重要紧急事情的时候，除非你在当初买这个产品的时候，你有 register 你的地址，要不然的话，真的发生什么事情的话，你打出去是经过 Internet。很难搜寻说哦，你的 location 在哪里？好，这个就是高科技的部分了。当然，每个听众朋友，您不需要了解这么完整、这么透彻。但是，当在发生问题的时候，与其一股脑的就来抱怨是自己订的东西、买的东西是被人家欺骗了，还不如先 find out 这个根源，这个 root 到底是因为什么原因扯上了自己的不方便这个 torture。好啊、说到这件事，我一定要先郑重的道歉。有一天有个客人呢，很气冲冲，我是刚好利用这个机会，我希望如果这位听众你有听到，这位客人你如果刚好在听我的广播，我希望你可以来我店里。有一天有个客人，他买一张电话卡，他在过年前买的，过年要用，结果他怎么打都打不通，就回来拿给我，然后我查的时候也觉得不对、嗯、后来结果我发现，因为他要刮那个密码没刮干净、嗯、有一个是二，他没有刮干净，所以看起来像零、哦、所以怎么打都打不通，所以那张电话卡是完全好的，我还 keep 在我的店里。我希望啊、如果这位客人你听到的话，麻烦你来我店里把这张电话卡拿回去，还可以继续使用。因为他很生气，他说我过年打不通，然后气了就把电话卡一甩就走了。哦、oh, ，那、okay. 就算我想跟他联络说 ，OK， 你只是密码没刮干净，这个情形也发生过几次，很多客人是密码没有彻底的刮干净，然后 enter 的时候就一个错误就出不去。当然当然，明白了。好，听众朋友，我们现在进行到中场休息的时间，进段广告，进段广告我们马上就回来。 Lisa 杨是您湾区房地产经纪的首选，请致电 Lisa 杨 408-393-3951 408-393-3951。 UR Property Group 优良的团队提供全方位的物业管理服务，请电 Edison 650-823-0266650-823-0266，或 email 到 info@urpropertygroup.com。Rebecca Lee 精英地产团队在马年将再接再厉，快马加鞭，与您再次共创地产买卖新纪录。免费咨询，请致电 Rebecca Lee 408-720-6800 720-6800。华夏嘉景地产学院华人名校最新精准考题，并有实务训练，创下湾区最高录取率以及最佳学生评语。我们还提供超低贷款利息，保证最低，同时卖屋优惠，保证一个月卖掉您的房子，并免费 staging 扩大营业，成真地产贷款经济分成优惠。报名热线408-621-9920 621-9920，或上网 www.goodvillerealty.com。 同时我们有银行屋、短售屋、法拍屋讲座。投资最大的敌人就是担心和贪欲，地产投资让您免去担心，避免贪欲造成的伤害，睡觉就赚钱。想知道哪些投资回报最高的地区，如何利用 IRA 退休金账户投资土地，请来参加 ACE Capital Group 妮娜倩团队本周末举行的免费土地投资讲座，3月1号星期六下午1:30到3:30 New Peters Crown Plaza Hotel， 有茶点有抽奖，请速报名，电话510-396-8087 396-8087。 ACE 免费投资讲座，让您有土有金有未来，万物错过。东豪理财是美国正式注册的投资公司，毕业于史丹佛大学，拥有史丹佛大学博士学位的张东豪以丰富的经验为个人和公司制作实施特定的投资计划，投资是一等一的大事。张东豪投资四面，注重回报、风险、税收、费用。要知道东豪理财如何为客户面面俱到，请来电洽询408-689-2509，网址 www.askdz.com askdz.com。
听众朋友，欢迎回来。 Vicky 你好，朱乐小姐你好，各位听众大家晚安。 OK， 下面我们来讲一讲手机的计划里面现在有哪一些新的讯息带给超过一只手机的这种家庭的。好，因为我在过去每一次上节目都一直强调，我希望各位听众可以选择 prepay， 因为 prepay 事实上真的节省很多钱，而且花钱买手机的话，你的手机用用不用还可以卖掉。嗯哼，尤其是像 smartphone 还可以卖到还不错的价钱，如果你在 eBay 跟 Amazon 看的话。刚好今天讲到这个问题，我顺便跟大家分享一个知识啊。最近这个 Apple 公司太聪明了，哎，所以各位听众，如果你们有谁已经有旧的 iPhone， 比如说 iPhone 3GS 或者 iPhone 4 或 iPhone 4S， 当你要把这个电话送给别人的时候，送给自己亲戚朋友的时候，你一定要把你在这个电话上的 iCloud 的 register 给拿掉。如果你不拿掉的时候呢，因为有时候手机会，我送你，你再送他，他再送别人，会这样一直传嘛。嗯，所以这个手机如果你没有正确的 iCloud ID 去 login 的时候呢，你的手机 operation system 完全没有办法启动。哦，所以你的手机就等于一直是死的手机。哈哈。所以 Apple 公司很 smart， 它非常非常聪明，没有看过在写 App 方面或者在写 OS 上面是这么聪明的一个公司。你也可以说它聪明是 protect customer，你也可以说它聪明是为了 protect 他们自己。所以呢，如果现在各位有在用，我想是 both， both， 我想是各位有在用iPhone 的人，一定要拜托，请你在逼迫你有任何新的 OS 要 update 之前，你一定要先做一个 backup，然后你一定要create 一个 iCloud ID， 因为它现在一旦你 update 你的 OS 到新的 version 的时候，它第一件事情就是要你输入你的 iCloud ID 跟 password。如果你没有你的 iCloud ID 跟 password 的话，你这个手机完全不能启动。Okay. 所以我在这边赶快跟各位分享，因为市面上最近尤其在 Amazon 跟 eBay 啊，很多电话是因为这样死机，完全不能用，所以只能怎么卖，只能卖它的 parts， 就是我整个手机卖给你不能用，但是你可以把我的 parts 比如 screen 拿去 replace 或什么，是这样卖，那价钱就变得很低，这个价钱就变得非常的低了，大概60块70块而已。 OKOK， 如果真的想要这个机器卖给人家还可以用，自己要先把 iCloud 等等自己的 registration 都把它 terminate 掉。在不是在它的不是在这 iTunes terminate， 是在这只手机上面要把它 delete 掉，让你的 iCloud 是有一个是一个完全没有记录的空白的对，不要忘了这个手续。所以 whoever， 反正你各位听众，不管你们今天刚好听到，也跟各位听众分享，就是说你们在做任何要 update 你的 OS 的时候，一定要去做一个 backup。你要做完 backup， 然后因为你在做 backup 的时候，你要也许会用到 iCloud ID 来做 backup， 所以你一定要有 iCloud ID 还有 iCloud password。我手上有个 case 非常麻烦的 case， 因为这个客人是他自己的手机。他还算 lucky， 因为是他自己的手机，他完全忘记他的 iCloud ID。 那天他 update 完他的 OS system 的时候，彻底不能打开。哎呀，后来我想了方法，因为我还是很有良心，我就尽量帮那个客人想方法，我就说 OK， 那因为你很 lucky， 因为这手机是你自己的，那你在两年前跟 AT&T 签的约，你就去把两年前的合约找到，因为你的合约上一定有注明你的电话号码、你的名字，还有你的 IMEI number。所谓的 IMEI number 就是每个手机自己的身份证字号。所以你凭这些资料，你去到 Apple Store 可以证明说这是你的东西，带上你的 ID， 所以他会帮你重新帮你 create 一个 iCloud ID， 帮你建立，或是帮你把旧的 iCloud ID 跟 password 拿出来，重新再reset up 你的 password， 所以你的手机还是可以用。但是这个情形下是说，你可以 provide 所有 document， 说证明说这个手机是你的。如果你没有办法 provide 这种，你真从别人那边拿来，或从 eBay 上 Amazon 买来的话，你就不能用。所以现在各位听众，当你们在
网络上买手机 smartphone， 尤其是 iPhone 要非常非常谨慎。嗯，你不要买了一个 iPhone， 你根本不晓得对方的 iCloud ID 跟 password， 然后当你 update 新的 OS 的时候就死机了。对，就等于买了一个废物，对，或者是就等于只能够把它解剖，对，把它里面的零件拿来用而已。对对啊，所以刚好利用这个机会提醒跟各位听众分享，这个是很重要的东西。对，一直都在强调高科技是日新月异，那即使我们是属于现代的人啊，但是对于高科技这方面，毕竟我们不是软件工程师，我们也不是做手机写软件的人，所以有一些事情还是要心思细密，好好的把它想一想前因后果。嗯，对，反正就是不管你要做什么时候，你一定要先做个 backup 之后再来 update 你的 OS。 嗯，好， OK， 现在来介绍一下家庭手机的计划。哦，对，我们刚刚讲到家庭计划，因为 prepaid 一直都是个人计划，但是我跟公司要求了很久，我说我们还是要照顾有家庭的那个 customer， 因为有家庭的计划 member， 他们还是希望可以享受到很便宜的，跟那个 single 的 plan 一样。那现在 T-Mobile 出来一个家庭计划，非常非常便宜，100块可以有四条线。100块有四条线？对，100块有四条线，然后每一个人都有 unlimited talk、Unlimited text， 还有每一个人有单独的500个 megabyte， 500 megabyte 的 data。 哦，四条线才100块。哦，然后是 no、oh. no contract。 哇，哎呀 super good， 也非常好非常好。但是他也会有一些其他的比较更好的计划，因为这是一个最基本，这个就是所谓的入门款了，也是我们讲名牌是入门款，这个就是入门款的计划。嗯，那有些客人会说，哦 ,500 megabyte, 我不够用啊。嗯，那没有关系，那就每条线只要加10块钱。他就给你每四条线每一个人有 2.5 的 gigabyte。 哇，这应该够用。到了 gigabyte 的。对，这非常够用。如果这还是不够用的话，你就每一个人加20块，他给你 unlimited internet， 还有 plus 一个非常好东西，他给你 2.5GB 的 hotspot。 哦，就是说你的手机可以变成一个 router， 可以另外再去接电脑。嗯，然后那个有 2.5GB 的 hotspot 你可以用。哇，你现在已经进入了一个领域是我不太了解的了。OK， hotspot 就好像是中文叫热点，是不是？嗯，很多我问那个中国客人 ，hotspot 就是说你用你的手机变成像个 wireless router， 嗯，你把那个功能开开，像 iPhone 上都有，然后你就可以别的电脑或是别的手机没有 data 的，或是别的电脑像 notebook 没有 data 的，没有 internet， 现在你走到外面也许没有线，或是没有买那个 wireless service 的时候，你可以经由你的手机这些东西 laptop 跟你的其他手机可以上网。嗯，这个叫 hotspot。 嗯，它另外再附送给你 2.5G 的 hotspot。 okay，再加上 unlimited data， 然后你的每一条线只是再多付20块而已。OK， make sense 了。嗯，对，很清楚了。对，所以现在呢，因为有这个 promotion 计划，我希望各位听众，如果你们真的有意思要想更省钱的话，四个人平均，然后一个人才25块，因为四条线才100块嘛。嗯，然后每个人都500500 megabyte data。然后其实我觉得 500 megabyte 如果不够用的话呢，你可以用你的 WiFi， 因为有的时候很多地方都有 WiFi， 有 WiFi 的时候就把你的 WiFi 开开。但是在这边我也是要分享一个新闻啊。Apple 最近被发现说他们的在 public WiFi 地方，骇客可以进入你的 Facebook 跟你的 Gmail get information。所以他们还正在想办法补救，所以我会建议各位听众在尽量 public place 的时候，在public WiFi 地方，比如说在咖啡馆啦、餐厅啦，对，不要开图书馆啦、火车站啦，或者是 airport 啦，尽量不要开，不要开 WiFi， 不要开 WiFi 在 public place。嗯，因为他们现在有这个 issue。 哇，其实只有在没有 internet 的地方我们才会把 WiFi 打开嘛，那通常就是在 public place 啊，所以这个现在要小心了。这个要非常小心，因为直到他们解决这个问题为止，直到他们解决，但是这个问题还没有解决，但是他们已经承认说，对如果你在 public 的 WiFi， 你上了 WiFi 开开的话，它可以进入你的 Facebook
Facebook 还有你的 Gmail account、看盗取你的资料，他们已经 admit 这件事情、但是他们也在想办法补救。我相信这个解决的方法会马上就出来的，应该会。那我们就来继续、在下一次的节目中看看 Vicky 有没有更新的资讯来告诉我们。好，谢谢你的提醒。今天我们访问的嘉宾他是天天电话卡专卖店的负责人 Vicky， 今天介绍的有两种新的产品，第一个是可以从 smartphone 里面 download 一个 app， 就可以节省了打长途电话之前的一大长串的 access number。对 ，OK， 那么也可以用15分钟来拿到1000分。15块钱拿到1000分钟的 talk time， 对，这个也是可以到天天电话卡去申请，对，来 order。另外一个就是家庭的手机的计划终于出来了，可以 up to 4条线，然后一个月只需要付100块钱，对，100块4条线。哇，这个实在听起来是 super good deal。好，那么所有的新的这些资讯呢，大家都可以亲自到 Cupertino 的永和超市里面的天天电话卡找 Vicky 的公司就可以询问清楚了。他们公司的电话号码是408-253-66882，非常感谢你 Vicky， 谢谢你周乐，各位听众 Good night、听众朋友，在礼拜二晚上的节目到此结束，谢谢您的收听，我们礼拜三明晚7点继续与您空中有约，拜拜拜拜。以上言论纯属嘉宾之意见，不代表矽谷华人电台财经天地及主持人的立场。今晚矽谷华人传播公司为您制作的节目到此结束，谢谢您的收听，晚安。